台东市区从清晨开始就刮起了强烈的焚风，多处都传出灾情，不止大树倒塌，国际知名地标铁花新聚落的装置艺术也被吹垮了。警消一早就全员出动进行抢救，要把损失降到最低。台东市区刮起强风，自行车、摩托车都东倒西歪，盆栽也跟着翻了跟斗。另一边的道路被封起来，因为风势大到把一整棵树给吹倒。巨大的树木横躺在路中央，挡住车道。是不是太多了？很多，风很大哦。对，还有树枝啊。不止风大，还高温。台东位处台风的背风处，焚风风速达到8级，最高温度甚至有36.7度。另一方面，台东知名的铁花新聚落，上个月台风没事，但这一次耐不住强烈焚风，被吹垮了10多个帐篷，通道的竹编掉落在地上，顶端的装置艺术也被吹断，卡在上方摇摇欲坠。那现场我们会先做封锁，那当然后续我们会评估整个修复的范围有多大，那也会继续争取这次的一个灾害复健。而台东的特产释迦也受台风影响。我知道啊，风沙那么大，危险啦！农民赶紧进行树枝修剪，就怕风大影响释迦生产。台风强势来袭，也让台东多处传出灾情。记者刘林祥台东报道。